会搭配有四个模式嘛，所以娱乐模式就是一般我们在看影片，看影片的时候，那高效能模式通常在游戏里面会建议一条高效能模式。嗯，那带出门就有两个模式可以选，一个是省电，省电模式是指我们的在使用状态下，啊 ，CPU 还保留在一定的一个效能里面。那另外一个是安静模式，所以安静是指我们把风扇，它风扇几乎就只是在怠速状态下，啊，但是效能也会降到最低。嗯嗯嗯，就如果只是要工作上网，就用安静模式。对对，如果带出门的话，好、哦，那电量会更长。好、所以一般会是这两个模式。如果出门，那实测的话，安静如果到安静就是最低耗能的模式，那续航力大概多少？大概四个小时，在 UMA 的模式下，四到六个小时。嗯、就是我们必须把独显，那时候是完全几乎不动作的状态下。啊，独显关掉。嗯，对，因为独显最好电。然后就纯上网。哎，纯上网。然后可以到四个小时。那打打文书。那到省电模式呢？好，省电模式的话，大约是在。3.5 到5个小时之间。3.5 到5个小时。对，因为它毕竟还是在一定的怠速的模式下。嗯哼，哎，怎么好像比安静模式还久？一个4到6，一个。哦，一个4到6，一个3到5。对对对，一个3到5。哦，4到6，3到5。那如果在高效能底下，假如说带出门，我还是要玩游戏，我还是要很高效能的独显的话，一般大概在2个小时到3个小时。OK， 好，那娱乐。娱乐的话会多大概半小时出来 ，OK。娱乐就有点像Windows 的平衡模式。嗯哼。那它可以搭配新版的作业系统啊，有这个的调整。Okay. 所以如果要最省电的情况下，把这个往下拉，然后把它在安静模式下或省电模式下，好，这两块可以做这样的搭配。作业系统这个往下拉，然后这个调在省电或安静 ，OK。这样的电量就是最长的。嗯哼。那一般如果是在记得要玩游戏或者是剪辑影片的时候或绘图，就要回来记得要把这个调整回来就好。OK。好，那我们的风扇呢可以这样子选，就说，哎、欸，如果是在游戏里面，游戏的体验里，我们方选一，就会做全速运转。OK， 好，了解。好，它自动跳到最大了，然后我们按一下，哎、欸，它就跳回来了，嗯哼，做个自动。那制定的模式呢，是指说有些开虚拟器的习惯，或者是做一些绘图长期使用的习惯，所以其实可以自己去调整它的起始温度。啊，比如说，哎、欸，我们现在是在设定是在风扇开始的温度是在60度，等于说60度开始，我风扇才会开始做转动。嗯哼。那其实我们可以设低一点，啊，比如说我们把这个部分啊往下调一些，啊，把它往下调，那它的起始温度就会风扇起转的温度就会变低。就会降低，最低可以达到50度的调整。嗯，聊。OK， 还不错。好，那最大风扇的转速速度也可以做调整。目前就是在80%的风扇运转量，等于说，哎，我们不要太吵的情况下，那如果说，哎，真的觉得不够，再用风扇一把它开到最大就好。嗯。好 ，OK， 现在3万多嘛，3万多，效能这样真的是不错，吃鸡都顺，保证顺，吃鸡只要上 G5500或是 i38100， 保证顺，嗯，因为 CPU 的单核心够快，那游戏都是单核。嗯，所以你后置打开还可以开到 FXAA， 那应该都没问题。我那天看到它的 SSD 的跑分，吓死人，很吓人。因为用 Samsung 那一颗啊，所以它读写2800跟1600，嗯，很难有比它更快的啦。除了 Samsung 自己之外，没有比它更快的。嗯，这台真的是不错。好。